今天呢，我们要去体验伺服器玩全新的英雄体力。这只英雄的特色就是它有着超大范围的变态级伤害。你可以看到三塔全爆30分钟，这一只超级士兵血量是30000哦。但是我一次清三路的兵，简直是轻轻松松哦。这只英雄比凡恩还简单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在后期无限喷大招的凡恩哦。为了让你能够知道这只英雄有多强，我特地把游戏拖到30分钟，三塔全爆。中路的超级士兵现在血量一只是30000滴，攻击力有3000滴以上哦，所以我被打一下几乎就快升天了。我要让你知道这只英雄的范围变态级伤害有多强哦。那我们来介绍一下体力这一只射手吧。这只英雄的被动技能呢，是当你使用普通攻击或是技能命中多个单位3次，会使后续的普通攻击附带额外伤害，而且你下次的强化普攻不会消耗次数，持续3秒钟。他的一技能呢，就是流光弹，这是一个范围伤害，最多命中5个敌人，他会以英雄为优先目标单位哦。那这个单位呢，每颗子弹会造成伤害，并给敌人增加标记，你就可以看到对方的头上有一个很像是菱形的标记。被标记到的敌人呢，会受到减速的效果，目前是设定 50%。那在官方的预设出装里面，体力有增加一个装备，就是冬日战斧，它是一个非常好对付坦克的英雄哦。你可以看到，像是佛洛伦、诺可西或是雅莲，根本就连接近都还没接近，就直接被我这个一技能传染到靠近不了我、哦。那他的二技能呢，会让体力加速自身，并获得4、5、6次随着等级提升的强化回旋普攻。这个强化回旋普攻，你注意一下哦，它是攻击过去算一次伤害，回来也算一次伤害哦。所以真的在后期这个装备成型就变得超级夸张的。如果你命中目标是有一技能的标记，那这个标记会传导给后续命中的单位。所以就算你后期逆风状态，你只要把一技能丢到目标身上，利用你的二技能去把这个减速效果传递，近战英雄的噩梦啊，各位。体力这只英雄有没有超级简单呢？基本的连招就是利用二技能看到敌人自身加速追过去之后，如果是近战或是远战，就上一技能的印记之后，就开始不断的放对方风筝。这只英雄可以说是战士以及坦克所有近战的噩梦哦。就算你要打一些丛林或是凯撒魔龙的阵地战，可以让粘到对手的后排，根本就不敢过来。你看他这个二技能的弹飞的距离有多远哦，哇，太爽了，各位。好了，那我们刚刚有没有看到大绝招呢？体力的大绝招呢，就是会丢出一个飞镖，没有错，传说对决又多了一个全地图炮的英雄。大绝招的名字叫做救赎的柔光，体力朝指定目标丢出武器之后，每命中一个敌方的英雄单位，就会向后方飞行一段距离，并且折返。那现行命中的单位会造成伤害，回程的武器会根据去程命中英雄的单位附带额外的斩杀伤害，是不是超级变态的呢，各位？那我们来说一下体力这只英雄的优点吧。这只英雄操作真的超好上手，很直觉的操作就是213这样接下去哦。那他的伤害我觉得算是超级高，当装备成型的时候，近战英雄你不用想啦，直接把滑鼠放开或者把你的手机放开比较快。那这只英雄的弱点也很明显，这只英雄没有任何的位移技能，唯一的加速技能就是你的二技能，但是它的冷却时间真的太长了。虽然可以利用你的二技能命中多个目标单位伤害去降低冷却时间，但是感觉在后期超级逆风的情况下，像这个时候呢，感觉还是会不太够用。不过清兵的速度真的超级快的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。这就是体验伺服器的全新英雄体力。那目前在台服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上市，因为目前数值还在测试当中。你可以看到40分钟哦，连电脑都满装哦，这一只小兵30000滴，我都可以轻松的把兵清掉，你就知道这只英雄的伤害有多变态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把影片分享出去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拜拜喽，各位，我们明天见喽。